在这个小镇，我用铜钱生活了2天，还抢到了80年代的喜糖。这么薄。这里是一座被青山环抱的世外桃源，藏着千年未改的烟火气，也封存着江南的乡愁记忆。如果你想短暂逃离快节奏的城市生活和烦人的工作，体验下归隐山林的感觉，那不妨来感受下皖南秘境的涌泉小镇。中午高铁到达铜陵后，打车半个小时就可以来到涌泉小镇。如果你在小镇里住宿的话，还可以预约免费的接站服务。到小镇安顿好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去钱庄换钱，3块钱一个铜板，在小镇上都可以用铜钱来消费。虽然你知道是假的，但是你拿着这么一袋钱去买东西，还是挺有意思的。这儿的小吃铺子都比较集中，吃的种类也很多，而且每份的量都不大，正好可以每样多尝尝。你要米酒是3个铜板是吧？原味的3个铜板，就1个铜板1串是吧？你帮我来个咸的好了。1、2、3，给您付了哈。好，谢谢。不是。我觉得作为景区来说的话，这边餐食的价格还算正常吧。我问了一下工作人员，这边用的食材大部分都是小镇自有农场生产的，保证了原生态，又没有科技狠活，再加上基本都是手工现做的，我觉得在当下就算挺难得的了。补充完能量后出来，正好碰上乡愁巡演，这妆造是很想把你拉回70、80年代的。刚刚那个娶媳妇的队伍拿了一把喜糖，这么薄。这里面是有钱的，然后被我给撕了，应该还能用吧？哦，这是个硬币啊。如果你想上山走走的话，我建议你4点前就出发，这样既可以欣赏到山里白天的景色，也可以看到夜景。春天的气息和昂扬的绿意在山间蔓延，这份宁静正好可以让你忘却城市的喧嚣。如果你嫌累的话，还有云梯可以坐，把你直接运送到山顶。终于是连爬山带坐云梯来到了山顶。山上的碉堡据说经历过晚清的太平天国运动和解放战争，现在还在里面留了一些道具，让你感受曾经的烽火岁月。站在碉堡顶层向外望去，会让你整个人的心情都舒畅很多。天气好的话，还可以看到很美的日落。晚上的山里就是另一副样子了，一江南12景有了灯光的点缀，气氛瞬间就浪漫了。只是自己一个人逛确实有点浪费，不管是这漫山的萤火、缤纷的落叶，还是清凉的幽谷，你说是12景，不如说是一步一景，拍照真的很出片。晚上回到广场吃晚饭，我很推荐他们这儿自己酿的啤酒，真的还挺好喝的。第一杯敬粉丝。喧闹中，旁边的篝火也已经点燃了，一群人围着火堆唱歌跳舞，这一刻既热闹又温暖。工作的烦恼喊出来，1、2、喊！第二天早晨，小镇的自助早餐也是会让人感到很幸福的，吃的种类很多，而且都是小份的，不容易浪费。里面的各种粗粮、蔬菜和水果也都是他们自己农场里种的，让你吃起来很放心。用过早餐后，就可以去九堡温泉里泡一泡，所以记得带上泳衣来。这里还把温泉的出水口展现给游人看，来证明自己是货真价实的真温泉。如果你没带泳衣，也可以去旁边的温泉池里免费泡泡脚，缓解一下疲劳。回到小镇的主街区，抓2把免费的爆米花，就可以去玩一下他们这边准备的游戏。运气好的话，你还能带份礼品走。下午临走前，终于吃上了这碗心心念念的奶奶柴锅饭。一碗热腾腾的饭，散发着木柴的香气。这个锅巴看着是真好吃，据说这是很多安徽铜陵人小时候的味道。要吃的就是这个锅巴。我在小镇的这一晚是住在了他们的温泉酒店，房间里很干净，还有熏着的茶叶香。如果你懒得去九堡温泉，在房间里泡泡私汤也是不错的。对，我们没有预制菜，然后包括像我们在旁边附近是有个大的农场，然后和工作人员聊天得知，这个小镇竟然是一位农民建造的。他发迹后没有忘记故土，而是带人花了20年的时间，把这个荒山农村慢慢建成了现在的古镇。铜陵不是旅游城市，但他却通过小镇给那些走不出村的人提供了很多就业机会。这里就像是他们打造的一处桃花源，有良田，有美食，虽然可能还不完美，但你能感觉到他们在认真对待远道而来的客人。这样的铜陵，我应该还会再来的。感谢你看到这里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